大家好啊，我是步军。从今天开始呢，我将为大家不定时的更新《怪物猎人世界》全大型怪物的弓箭 solo 教学演示，其中包括分析怪物的出招和分享其处理方式，怪物的肉质、场景中所能利用的资源、弓的基本操作和进阶操作等等。每一期的讨伐演示，我都会选用开荒出剑时所能入手的装备，这样呢对新手猎人也会有所帮助。视频也会以即兴解说的方式为大家讲解，可能难免会有些遗漏。若有疑问或错误，请在弹幕或评论区指出，我会进行采纳和纠正。那么开始我们的第一期吧。那么第一期其实非常的简单啊，在游戏开始后，我们最先要面对的两只怪物贼龙和骚鸟啊，在装备上面没什么好说的，我们只能穿这个送的这个武器团的开学校服啊。这套装备也没有别的技能了，只有一个饥饿度耐性1啊，这个没什么卵用，但是呢总比光着好吧。加上这衣服还是蛮修腿的。那武器自然也是初始送的铁弓啊，砸了2个铁矿石，稍微加了点攻击力，对付这2个新手试刀怪啊完全够了。好，那么开始任务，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贼龙的肉质啊。这个我们以弹击弱点为主啊，头部的弹击弱点是75，然后脖子是60，胸口是40，然后呢这个背是35，前脚呢是55，脚是35，靠尾呢是40。那总归来说肉质是非常好的，作为一个初期怪物来说啊，那么主要还是对着它的头还有它的这个脖子的部分这个不停的射击就好了。因为我们现在呢是刚开始，然后我是没有买强击瓶的状态，那么我们用这个接击瓶来给它这个灌伤害就可以了。那么因为是接击瓶，所以不需要去这个节省瓶子，那么我们就可以省去中间的蓄力环节，直接洒水。那么这个滑步蓄力和这个平射递增蓄力，我们舍取哪一样呢？那我们刚开始来说的话呢，这个我刚才也说了，用的接击瓶，所以不需要去节省瓶子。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平射的递增射击，怎么比较都是比这个你蓄力然后再射一箭的效率要高很多的。所以呢，大家这个前期不用想太多啊，这个世界的弓已经不是以前的弓了，我们平射是没有任何关系的，这个连续射击不需要去太注重这个蓄力。那么看到在怪物被打出硬直的时候，我们可以适当的接一个取射，那么累积这个取射的那个气绝伤害之后，这个怪物呢就会倒地了。那么这个时候又是一个输出的最好时机。那么可以看到，我们前期在没有体术和耐力急速回复的技能支持下呢，这个射箭是特别容易断气的，所以大家一定要控制好耐力千万不要这个过于贪剑。毕竟耐力对弓箭手来说呢，不光是一个输出的一个频率问题，还有一个就是你的这个也影响到你的回避。那毕竟你的每一次闪避都是需要消耗一个耐力的。那么贼龙一般往这个方向跑呢，就是肚子饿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图左边已经有显示贼龙在流口水，那么就准备去池塘吃饭。那么这边的话，它在吞食这个食草龙之后呢，会变成这个肥宅模式。那么这个肥宅模式会让它的腹部肉质变到有80多，那么这个时候包括这个体积也变大了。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要多利用龙矢，这个弓箭的另一个输出技能龙矢来对它进行伤害。但是我这边其实操作有点水啊，这个耐力没控制好，而且这个射的位置不是很对，所以没有打出这个很多的贯通伤害。但是理念是这样的，大家可以都去试一下，争取这个打得比我更好这才是我这个视频的目的。那可以看到这个它变成这个肥宅模式之后，还多了一些新的招数，但是这个招数其实相对来说威胁比这个以前这个状态还要再低一点，因为它好像速度其实还是变慢了很多的。那么这个时候，其实我们不管是龙矢还是这个用钢射扩散，这个打它的这个腹部，伤害都是非常出色的。那说了这么多呢，都是在说这个弓箭该怎么用，而不是在介绍这个贼龙的招式怎么处理。但是其实我觉得贼龙的招式，我觉得大家都应该知道怎么处理，因为真的非常非常简单，无非就是挠你一下、扑你一下，这2个动作都是光靠走位就可以走掉的，根本就是没有任何的危险。那么这样一套下来，贼龙确实是已经遭不住了先去了。那这个确实是贼龙没什么好讲的，
真的是非常简单，应该算是历代这个初见怪里面最简单的。我觉得就算是新人也不至于会被它卡住。那主要呢还是借着贼龙把这个弓的基础操作稍微分析一下。当然，我们这把一直用的是这个洒水为主啊。这个以后的几期里面我们会分析各种各样的这个新的这个弓箭的打法。那么好，我们进入下一个环节。对。好的，那么接下来是这个骚鸟啊，骚鸟的肉质的话，这个只有4个部分啊，头部弹击弱点75，前爪是55，那么剩下的身体和尻尾都不算弱点，我们就先不说。那么我们当然还是主要以这个攻击它的上半身为主啊。那打法呢跟贼龙是一样的，这个对着它的弱点部分洒水啊，记得还是一样，这个起手快速射击，然后按这个2键派生蓄力。那么这个场景里面呢是有一只瓜太的，我们往这边走一点，就在这里，把它射爆，然后用这个瓜太的麻痹，给我们造成一次这个输出机会。那还是一个道理，要控制耐力啊，这个耐力不够呢还是非常痛苦的。我看这个还是耐力不够，我刚才其实射瓜太的时候是不应该蓄力的，导致我现在耐力不是很多了啊，没关系，我们这个无伤大雅。那招式处理方面呢，这个我们只要控制站位就好了，我们不要站在骚鸟的正前方啊，一般我们站在骚鸟视线的大概斜45角度的这个位置就相对来说比较安全。我们看这个骚鸟面对你的时候，我们就赶紧啊，这个没耐力了，我就没办法滚掉了。这个刚才重复了好几遍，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耐力，一定要控制得当，就起码要给你自己这个回避留那么1格啊才可以。啊，这个骚鸟也是打完人就跑啊，非常贱。那我们这边的话，这条路上注意，这边是有一个这个抢走虫的，记得吃一下。抢走虫，抢走这个东西对于弓箭来说是非常非常关键的一个东西。这个后期也建议大家去跟朋友 SL 刷一下，是非常非常需要用得到的东西。啊，这里我们记得这个随身捡一个这个石头啊，这个石头以后会用得到啊，这个我们先等会儿再说。那么还是老样子啊，换了图之后依旧是。对它的这个上半身进行一个洒水输出。那么我们注意好，这个尽量趁它在这个拿出石头之前多造成一点伤害，因为它这个拿出这个石头之后，就你看它拿出个石头，相当于举了一块盾牌。那么你在瞄它的头部和爪部的时候，是有很大的概率会把箭这个撒到石头上面。那个石头上面的伤害呢是非常非常低的，而且我不是很清楚这个打到石头上面这个1点2点的是它掉血还是这个石头在掉血啊？这个我就不是很明白了。总而言之就是说，这个如果你对你的准心不是很自信的话，你觉得你打不中它的这个头部那1点点，那么我建议这个你就打它的身体吧。它的身体的话吸收虽然不高，但是呢总比你打到石头上面好吧。那么如果你对你的准心呢会很有自信的话，那还是尝试着打它的这个头顶。那当然你对这个石头累积一定伤害，那个石头也是会被你打掉的。但是总归来说还是感觉不划算，因为你在打其他部位出硬直的时候，它的石头会自动会裂开。那大概就是这么一个道理。那我们可以看到刚才吃的这个抢走真的是非常的明显啊，这个效果。那刚开始没有吃的时候呢，是大概射这个洒水，大概洒3轮就已经没气了，而且已经是把你的体力都清空了，已经滚都滚不了。那在吃了抢走之后呢，大概可以进行5到6轮的这个洒水，而且呢还有多余的体力给你回避，那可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大家这个路过这个抢走虫一定要吃一口，或者是以后还是刚才说的跟这个朋友多刷一点抢走药。当然是这个是后期的事情前期的话其实你刷不刷抢走药也就只是影响到你这个开荒的这个舒适度。其实我建议能刷可以刷一下不能刷也不急问题不大。那么也不要忘了还有一个叫做体术的技能，那这个技能呢也是对弓来说是非常有用的。具体的话我们会在以后大概到那个阶段的时候，我会给大家讲解大概是做哪套装备。现在的话我们还是这个刚才捡的这个石头该派上用场了。这个骚鸟在瘸了之后一般会从这条路经过，大概就是这个洞后面。这个洞后面呢上面是有一个天花板上是有一个巨石的，这个大家在宣传不对，应该是在以前游戏发售之前的演示里面可以看到蛮恶龙，其实就是在蛮恶龙初登场的时候有一块这么个石头。那么骚鸟在回家路上必定会来这里发下呆，那么我们对准这个石头扔一个刚才捡的石子
砸下来了，造成了这个成吨的伤害啊！这个，那同时呢也会伴随着一个长时间的倒地硬直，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适当的进行一些取射，啊，这个位置，大概再来一轮，再来一次取射，这个骚鸟就可以晕了。那么晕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再进行一次输出。哎，刚才这个钢射不知道为什么好像被地形给吃掉了，不知道为什么啊，晕了。那么我们继续输出。那么关于取射呢，大家一定要慎用啊。这个取射的话，消耗的耐力还是蛮大的。这个钢射接取射接钢射的这个派生呢，我建议在以后期有了这个体术加成了之后，你再考虑去用。啊，这个前期的话，我不建议一直用取射啊，包括你联机的时候也会影响到队友。啊，这里就很奇怪了，他居然还是没死啊！这样一套都没有死。啊，也是挺顽强的。那现在这个世界的怪物大家也都知道，这个一旦瘸了之后，基本上就是一门心思回家，就完全不鸟你，除非你用闪光弹把它中断。这个以前在 Cross 和 W Cross 的时候是有一个怪物的换区保护的，那么这次也是没有了。那么一旦你只要打出硬直，或者是用闪光弹把它中断之后，它都会停下来，然后继续跟你缠斗。这也是一个防止怪物换区的一个手段。那我们因为前期我们现在是什么都没带，只有这个街机屏，所以呢我们就没有闪光弹可以闪它。对，这个以后就再说了。那这次呢骚鸟也就这样子打完了。那这是我们的第一期视频，这个内容不多，因为我们刚开始的这2只怪不是很难，包括我们这边的技能也是几乎没有，所以也是没有什么太多需要说的，大概就是开一个坑，然后我们讲一下这个弓箭的一个洒水弓的一个基本操作。那么我会在接下来的时间里面，这个不定期的继续更新这个怪物啊，目标是把世界的全怪物的弓箭 solo 都做出来。那么每一只怪这个用什么弓，用什么类型的弓啊，用什么装备去对应啊，我们都会一一为大家呈现出来的。那总之感谢大家的收看，感谢大家的支持，那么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吧，ciao。